嗨，大家好！我现在呢来到了温哥华岛上边上啊，在水中的一片半岛，叫 Granville Island。在这个小岛上呢，骑一圈啊。以前呢来过几回，都是开车来的。这个地方呢有很多的一些创意啊产业，或者说就是卖艺术品的地方。但是呢，也有一些呢是跟生活相关的，比方说超市啊、餐馆啊，其实都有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我的理解应该也是以前的一些废旧工厂吧，就有点像广州的扒蹄啊，就也是这种概念，就把一个废旧的厂区或者工业区呢，逐渐的改造成了这样的艺术的街区啊，创意的区域。年轻人会很喜欢，观光者呢也可以到这边找到一些乐趣。所以我今天呢正好骑着车啊，就来到了这里，也准备呢跟大家来拍一拍，看看这边的一些景色、氛围。现在呢，我骑行在这条道上呢，应该是有一条铁轨啊。那这个铁轨呢，以前应该是有用的，现在呢，应该已经废弃不用了。还是非常让人放松啊，这样的一片地方。你看啊，这边有一个公共的市场，门口装饰的呢都是南瓜啊。因为呢，今天吧，还是昨天啊，就是 Halloween， 就是这边的鬼节。我看到新闻里面讲啊，上海这边居然也非常的热闹啊。可能也是要重塑所谓的国际化都市形象啊的一些举措。那这个 market 呢还是挺大的啊。因为我骑着车不方便进去啊，我就在外围转转而已。我记得当年有朋友一个家庭到温哥华来访问啊，我还专门带他们到这边来逛过，对的这些新奇的有艺术品味的商品啊，大家都非常的感兴趣。现在呢，已经来到了一个小岛的边上，这边呢也是适合大家闲坐的地方。这边呢，除了可以看桥啊、看船啊，确实就是有那种ferry，你看很小，这种小船啊，非常的好玩。今天我是骑着单车啊，以后有机会可以到这边来体验一下啊，在这样的一个海湾，坐着这样的小的 bus， 海上巴士 ferry， 就是这种小渡船，它应该有很多条线啊，你看，当然也不缺这种大的游艇啊，你看这个游艇就漂亮了啊，几家人家都应该装得下。这座桥呢，应该就是一座大铁桥啊。靠水的地方呢，也是一个餐馆啊，有自己的平台。对面呢，就是那个超大型的市场啊，一个大超市。
你看这边很多石凳啊，它也是奇形怪状啊，做的各种的形状。大家在超市啊边上的一个餐馆吃饭，景色一流啊，非常之美，确实非常放松啊，悠闲的地方。我们来看看啊，前面的座桥呢，应该是 Broad Bridge 了吧？这座桥呢是 Granville。公共场所呢，就少不了那些在现场啊这样的音乐爱好者。这边呢就是一个小码头哎，就是这种小船啊，小的海上 bus， 很酷的啊。你看它很可爱的这种色彩。这个是手上的是一只鹰吗？应该是一只鹰啊。这个鹰是可以随便养的吗？肯定要有执照的啊。你看，在这个超市啊，大家可以买一些东西坐在那边喝咖啡啊，我觉得这也是非常不错啊。这边就是刚刚看到的这个海上小巴士的小码头。作为观光休闲呢，这个地方真的是一流的啊。海边呢，肯定还有很多其他的一些设施，尤其是餐馆啊。当然，这边肯定也有卖一些艺术品啊、纪念品啊等等啊。你看这个地方的那艘船好呢，就在 Granville Island 这座桥的桥墩边上挂的这么一艘小船。这当然是可能100年以前的船了。
还有卖牛仔靴子的地方。这里的很多商店呢，就这种小的 studio 啊，就是自己制作、自己贩卖，很有艺术气息、非常独特的一些商品。哟，这还有个雕塑在这边。其实啊，全世界各地像这样的这种氛围的，算是什么艺术、商业、商圈啊，应该也挺多。其实都是因地制宜啊，根据各地的一些旧的设施来改造而成的。因为呢，它在一个相对比较好景观的地方，比方说海边啊、河边啊，所以呢，就会吸引大家兼有观光，也到这边来休闲消费，所以给人的感觉呢还是非常的好啊。所以很高兴呢，今天能够在 Granville Island 啊再转一转，就地重游一番啊。尤其这些色彩啊，让人思维变得活跃，让人的心态呢变得年轻，非常愉快的一段小旅行。好，走了一大圈啊，我打算还是骑上我的车，再兜一兜，随意的转转啊。近距离的来看看这些小游艇啊，这小游艇呢在那边洗刷，我相信每次出海以后呢都要进行清洗啊，否则容易生锈。你看啊，它是用这种一个设备啊，把这个游艇啊顶起来，就跟把车顶起来是一个道理吧。再进行清洁，这样的话呢，还是可以看到它下面的结构啊。原来长得这样，像一把刀一样，像一个鱼具一样的一个东西伸在下面。所以那些海里的生物啊，你看啊，就是这些东西，它会附着在船体啊。到这个码头上来看一看，有2只海鸥啊，这海鸥还是非常的肥硕，长得像只鸡那么大啊。这就是那些游艇 yachts， 趁着背后的downtown的高楼啊，还是让人家感觉有一种比较富足的这样的这种景象。以前看过一些视频啊，说这游艇呢也没有那么的贵啊，当然你不能说要买很大的，比方说我们看着正在清洁这个游艇的话，其实并不很贵啊，绝对不会贵过一个房子，所以大家呢还是可以玩一玩。
它就是拿那个高压的水枪来去除这些沾着船体啊、密密麻麻的海里的这种生物，像一些小贝壳一样的东西。你看，就是这个。这边呢也是给那些游艇啊进行清洁，不知道是不是重新翻修啊，进行这种工作地方。这个就简单了，就把几个架子把它架起来而已。这跟修车、保养车辆应该也没什么区别吧。包括那个小巴士也顶在那里进行维修、清洁吧。所以在这个小岛上啊，近距离的可以看看这些游艇。真希望以后有机会呢，能够坐上这游艇到海里去转转。你看一个大的机修库啊，修船的地方，我就觉得这个有点像修小飞机的一个厂房了，比修车的地方还是要大了不少。这个地方就是有一个店啊，我不知道这个船是卖的还是租的啊。你看啊，这边介绍一些船，很多都已经售的。这个也很有意思啊，应该是一个交易商吧，可以买卖的吧。其实是可以到里边去随便问的啊。你看这么一个船，1994年的 Hunter， 29.5，其实现在它的价钱45000，应该是加币啊。当然我不知道这个船到底有多大，里面有几个房间，这个都不清楚。但是呢，这个价钱应该跟买一台车没有什么区别吧。当然也有贵一些的，17.9万，十几万吧。好一点的就十几万啊。但一般的话呢，就是4、5万都有着。这应该普通老百姓也是可以玩得起的啊。但是呢，可能这些维护的费用啊，还有就是你要有开船的技术啊等等的要求还是蛮多的啊。这个挺好玩的。第一次近距离的来看这些船啊，交易价钱挂在这里。哦，大狗在里头守着门呢。像这样的骑车旅行啊，我觉得就挺好，因为它可以近距离的来看一看，比起那些开车走马观花要强很多。在这个游艇边上还有个人划着一个小船过来，像这个游艇就大了啊，肯定不是几万就能搞得定的了，几十万、几百万吧。看到这么多的漂亮的游艇，看到刚才这个价钱，我就在想啊，如果几十万以内能够买到这么大的一个游艇啊，这一个家也就那么大吧。那住在船上不也很好吗？移动的房子啊，可以到处开出去。我不知道这样的想法有没有合理的根据啊？但我记得好像看过一些视频，北美有些人啊，他们就是住在船上的。当然了，如果条件好一点的，他有自己房子，还有一个小船，那就更好了啊。这就跟北美这边很多人他是住在房车上的，其实道理应该差不多。就人生有时候不是那么自由啊，你的思维可以飞扬，但是现实呢，有时候很难让你真的可以做到。这边也有一个在献唱的
就很遗憾，我们中国人可能现在没有带现金出来的习惯啊。我兜里除了银行卡，没有一点点零钱。否则我觉得这些人应该绝对是去鼓励一下，赞助一下，哪怕是1-2块钱。下次要记得带零钱出来了。看到很不错的风景啊，在这边流连了一阵，也触发了一些感想。但是呢，人生就是这样啊，匆匆忙忙，我们就像一个过客，在一个地方呢也不能停留太久，所以呢，现在要告别这个艺术小岛，前往下一段的行程。从这边呢骑出这个 Granville Island， 再去寻访新一个可能有意外惊喜等着我的地方。那今天在 Granville Island 的一段骑行呢就到此结束啊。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跟随着我的镜头，跟随着我的车轮，再前往下一个目的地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下一个目的地在哪里啊，走到哪算哪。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，我们下一段骑行再见，拜拜。